这一次来到桃园的龟山区，这里有种城市边陲的安静感，有山有水有美食，可以轻松慢活一整天。到龟山的第一站，先来吃个蛋饼。这间蛋饼店就在铭传大学附近，没有内用区，只能外带。传统蛋饼从粉浆饼皮开始制作，老板说他们家的辣椒很辣，要小心服用。既然没有内用座位，那就拿到车上吃吧。粉浆蛋饼的皮很厚重，要夹起来还真的有点费手劲啊。吃起来很有饱足感，只点了小辣，辣椒不是很多，但却是吃得满头冒汗，超过瘾的。而且这一份才30块钱，真的很划算啊！吃完蛋饼，想赶快喝杯饮料，走2分钟就到下一个景点，找找看。这一个眷村是这2、3年才整修完成开放的，知道的人比较少。顾名思义，确实是之前的宪兵宿舍。来这里之前有查过资料，这个眷村里面有一间咖啡店，来看看这里是不是。原来这里是展示京剧服装的地方，还有脸谱可以看。这一间则是有个服装设计展，之前好像是一个无人书店。接下来这间应该就是了，但好像没开。太好了，终于有饮料可以喝了。一房一厅的简单格局，感觉就好像进到哪一个杯杯家一样。印象中很少看到冰咖啡上面有一层类似奶盖的泡沫，还蛮特别的。另一杯柠檬冰咖啡也很不错，喝起来清爽又解渴。喝完饮料之后，我们就开始来参观这个眷村。刚刚咖啡店老板有介绍说，现光2村总共有14排房舍，目前整修开放参观的只有3排。比较特别的是，这个眷村保留了当时实际住户的生活样貌和历史资料，所以参观的不只是房舍，还有曾经的人情与温度。像这间杂货店不是为了复古而摆设，而是当时真的有位方伯伯在这里开过杂货店。然后这一个以电视机为主体的客厅，则是另一个住户龚伯伯家的客厅。紧接着我们走到其他几排的房舍，看到了几个门牌，也不确定是不是还真的有人住。这边的话就是我们门牌的故事，是我们那时候成立工作站，然后收集每一个门牌的家里的故事。那这是其中一个68号，放给看这边。就这样，许多眷户的故事能够被好好的保留下来，不被遗忘。我们又走到后面的这几排房舍来看一看，目前都在整修中，等到整修完毕重新开放的时候，应该就会有更多门牌故事了。接下来我们前往下一站，到龟山附近的虎头山走一走，这里有个创新园区。这一次来还蛮惊讶的，前几年刚开幕的时候人好多好热闹，想喝个咖啡都喝不到，没想到这次来这间咖啡店已经没开了。不过这个白房子还是很美很好拍。其实这整个园区环境还算不错，单纯来这里走走散散步也是蛮舒服的。
隔一条马路就是虎头山公园的入口，这里有个假日花市，先来参观一下。来到假日花市，开始进入赏花模式，很认真地逛了一圈。虽然没有真的要买花，在这里慢慢走，慢慢逛，看看各种花草植物，也是心情很好，很疗愈啊。这条从桃园出发，经过龟山往林口的桃林铁路已经停用，沿线改造成了步道和自行车道，还有一个桃园高中站的遗迹可以看一下。本来想租个 U-Bike 骑一段，但只剩下一台就作罢。不过没关系，老张还准备了一个秘密景点，用走的就可以到。只是在那个时候还不太敢跟夫人报告到底要去哪里。人行道上的小贩很多，可以顺便逛一下。不久之后就看到一个往虎头山的阶梯，当然不可能让夫人走这个，只要沿着河岸平缓地走就可以了。下一个镜头原本要拍夫人沿着河岸走的英姿，结果夫人已经不耐烦，跑到旁边去看路线图了。再往前走几分钟之后，终于到达秘密景点。夫人果然看起来是兴趣缺缺啊，明明很好看的吧。这个公园里面除了坦克、火炮，还有战斗机。从虎头山走过来大约10分钟，刚好完美延续了今天的眷村军旅风格。这间小吃店的外观就像一秒回到过去，满满都是那个年代的标语，整间店的氛围真的很有时代感，像回到几十年前一样。不过几十年前不可能有这位先生的照片呢，真的是蛮有意思的。餐点方面则是以面食为主，小菜多样可以自取。卤味听说很不错，也切一点来吃吃看。看名称原以为是料多豪华的那一种，结果想错方向。陆军代表的是克勤、克俭、克难的概念，只有卤蛋一颗啊。接下来的这个面疙瘩好大一碗，走的也是朴实无华的概念。手工现做的面疙瘩，每一块大小不同，但都很有咬劲。汤头则是用大骨慢慢熬出来的，喝起来很香，特别顺口。最后还发现一个半熟的蛋包，算是一个意外的小惊喜。接下来我们来到一个龟山地区的在地农场。湾境停车场开始就有一种远离尘嚣的感觉，整排的落羽松和水杉，冬天来的话应该会很美。进来之后会先经过一个贩卖部，买票之后就可以进农场开始逛了。一走进农场，感觉比较像是一个公园，草地长得很茂密。不知道是草皮养护的好，还是因为农场客人少，比较少人才的关系。走了几分钟之后，就看到农场的招牌打卡景点，红色的风车配上绿色的草地，真是好看。拍完美照之后，再继续往前走一下下，就可以看到一个小店。这里除了红茶饮料，好像还有豆花、卤味、面包、甜点也都有。夫人比较省，选了一瓶冷泡茶。稍微休息之后，我们继续往前。听说前面还有茶园美景可以观赏。不久之后，果然来到了其中一处茶园。
面对如此清新脱俗的美景，突然有个想法，不如来拍个茶广告吧。于是老张斗胆请求夫人摆拍一下。你真的是蠢。非常感谢夫人的配合，那我们直接看成品。时间过得很快，青春已经不在。若你心有不甘，那就只好入口回甘。红茶18套，要你梦回18岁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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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红茶店附近还有一个手敲钟，请夫人帮我们轻轻敲一下看一看。走近一看，原来是一个恋人钟啊，旁边还有使用说明。老张想要照着说明重来，但是夫人说不用。最后我们离开农场，回到龟山街区，买个龟山有名的伴手礼。这家面包店只卖2种面包，上午10点卖的一种叫做毛毛虫的面包，下午2点开始卖的是另一种面包，基本上都要排队，购买的数量也有限制。实际观察结果，几乎每个人都买好买满，其中应该有很多是团购主，排队半天，终于进到店里，架上什么都没有。这家店果然只卖2种面包，排队30分钟，终于买到。我们只买4条，算是异类。特制的包装袋还蛮细致的，而这就是香颂面包本人。据说因为原物料一直涨，面包的长度也一直变短，不过实际一看还是蛮长一条的。面包本身感觉是真材实料，外酥内软的口感，里面的奶酥馅料很香很好吃，整体来说算是值得排队啦。这次的行程资料都会放在说明栏，如果你也喜欢这样的街区小旅行，请记得按赞订阅，我们下次见。